他们问我氛围感的密码是什么，我只回答了2个字：音效。用好音效能让你的视频至少提升1个档次。分享4个压箱底的技巧。其实很多人找音效的方式都错了，想要获得高质量的音效，你只需要学会搜索。比如当你直接在剪映音效库里面搜转场音效，你大概率只能得到不仅没质感，而且烂大街。不妨换一下搜索词，把刷替换成，把电流替换成，把呼替换成。我为你整理出了常用的检索表，助你快速获取高质音效。技巧2：元素联想法，创造质感转场。注意听，这是用百搭的转场音效做的，感觉少点味道。试试元素联想法。先分析画面里的元素，有鸽子，有人，有自行车，那就不难联想到翅膀声和车铃声。搭配上合适的音乐，再注意听。对吧？这氛围感一下子就起来了。技巧3：背景音乐的万能分割法。常规的音乐衔接是这样的，试一试拖一个 rise 和一个 hit 进来，再听。那当你熟练使用音效后，你甚至可以用它来替代旁白去讲故事。我就分享一下去年我旅拍的一个片段啊，视频并不酷炫，也没有旁白解说，但是每个音效都至关重要，注意听。冷空气还会进一步的向南推进，影响全国的多数地区。这股冷空气带来的降温。This is the voice of America, bringing to you in the various languages the message of President Truman to the effect that Japan has accepted the Allied terms of unconditional surrender. 美國總統杜魯門響今日下晝4點鐘宣布，話日本已經正式無條件投降。